再生水它依照目前的再生水发展条例来讲，它会有一个一定的水质标准的要求。那以我们今天看的永康厂来讲，主要是我们提供就是工业来使用。那工业来使用，以目前像我们这个厂，它就要求到21项的水质。当时伊要做，阮所在讲热经纬遐大。要做起来再生水是，头先讲台湾第一做的，我也是足相信。但是问题是讲周边设备，要阮到下手好势。永康再生水未来可以提供1.5万吨的再生水之外，我们在106年的7月份也获行政院核定我们的安平再生水的推动计划。那这个安平再生水推动计划呢，有3.75万吨。那目前由我们水利局，那现在在那个规划跟那个发包施工中。那现在那个我们预计在明年111年先期，在10月份可以完成初期的1万吨的供水，到113年可以完成全期3.75万吨的一个供水量。那再加上我们的那个仁德水质中心，也未来会供清美公司这边大概有1万吨的一个再生水，所以从那个永康、安平再到仁德这3座污水厂大概可以提供到6.3万吨的一个再生水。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台湾由于地理环境特殊，河川又短又急，储水不易，经常要面临水情严峻的难题。为了有效利用水资源，台南市政府与中央携手兴建永康、安平、仁德再生水厂，推动污水再生利用。可稳定供水到南科，降低产业与民生用水的竞争，来因应岛内的缺水危机。近期已经完工的永康再生水厂是全台首座可稳定供应高科技产业再生水源的公共民生污水处理厂，同时也是一座兼具环保、景观、生态、休憩及教育功能的水资源环境教育园区。接下来我们来听听韦哲市长怎么说吧。我想，永康再生水厂一方面来看这个进度，一方面也希望能够在这个现在的严重枯水期，能够提供至少是初级的再生水，能够提供给一般非饮用的民生使用。好，那这点我们是希望说能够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再生水厂。那估计现在在试运转期间，一天能够提供2500吨，好，然后接下来的目标是一天能够8000吨，好，那这个水质的部分现在还在做调控的动作，也就是说，将来如果调得比较好的话，那可以使用一个，甚至可以提供高科技厂，它的一个对水质的要求。那至少现在对于民生非饮用的民生用水，基本上是可以使用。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美纯，欢迎收看3月24号礼拜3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第一波政府采购的 A 类肺炎疫苗，伫台南的部分分配到3800剂。上午成大病院嘛，伫卫生局长的陪同之下，由院长等5位主管同齐来注射。院长表示，未烦恼副作用，对疫苗的保护力真有信心。为了表达对 AZ 肺炎疫苗的信心，成大病院24号下晡1点半，按照原定时程，对院长、2位副院长甲内科、感染科主任带头，经过健康评估以后，5位公开面对镜头同时来注。根据了解，这波疫苗成大病院分配到800剂，不过表达有意愿的医护人员有1200位，可见大家对疫苗的保护力甲副作用比起来也是真有信心。疫苗大家最担心是安全问题了，大家去看上个礼拜五有2个很重要的关于这个疫苗的重要的国际新闻的发表，一个是欧盟的最高卫生组织，它对这个疫苗评估就只有2个字，就是 safe and effective， 安全跟有效。
那同一天在英国也有发表对这个 AZ 的重新的评估，它的评估的结果是接受这个疫苗，它的好处远大于它带来的副作用。我想这个都是要根据科学证据来做这些事情。我想这都提供我们足够信心去接受这个疫苗的施打。台南第一波有10间专接采检收治的医护防疫人员，登记有3800人会来施打。会中卫生局长嘛专程陪同，请所有医护人员放心，伊个人冇意愿来做，但包括市长并是第一波符合注射规格对象。因为是个新的疫苗哈，所以全国的医护人员平均大概都只有30% 愿意打 AZ 疫苗。但是我想，随着这个所有的院长们都愿意带头，再加上越来越多的证据告诉我们说，这个 AZ 疫苗其实非常的安全跟有效了。所以我想未来在下一波会有更多医护人员会加入。那关于第一天新闻报说台南市在只有打50剂，在6都里面是最少的，是因为我们第一天是2站开打，然后到今天有4站开打，到了礼拜5会5站开打，我们都有照原定的行程在走哦，所以不用担心。所以我们会在1个月内把既有的疫苗把它全部施打完毕，那在8周到12周后会再打第2剂。新台北院长丁人资料表示，像网仔店一点感觉拢无，而了护理人员的技术好，同时依照该院施打的状况，预计一天要住60位，所以第一波2-3礼拜后才当全部完成。台南新闻军及林根采访报道。台南市为了达成111年高中小每一班拢有冷气的目标，领先全国完成第一批学校电力改善工程的发布作业。市长24号特别前往中学国小，主持台南市电力改善工程甲太阳能供电打击练习场的启用典礼。台南市领先全国完成电力系统改善工程采购，由军长学校、综合国小统筹发包。包含文园国小、瑞丰国小、南华国小、南华国中、北寮国小、西埔国小等，连接市区甲偏远地区的学校，拢会当如期改善电力系统，并装设冷气，实在是无简单。台南市率全国之先，来在电力改善工程的计划中间拔得头筹。第一个已经完成签约，而且已经要开工。来进行电力改善工程，那电力改善工程做好了，办冷气才可能下来。所以说这个部分电力改善工程是最需要的、最先的。那当然谢谢中央苏院长还有所有的长官，他们能够拨出经费，台南市总共拿到30亿的经费来做电力改善。那么我们也会不辱使命，很快的时间内把它做好，让我们的同学有冷气可用。除了省电，嘛要种电。综合国小主动创新规划，推动太阳能供电打击练习场。该球场不但会当满足学生练球的需求，也节省了人民的纳税钱，更创造友善日能减碳校园环境。我们崇学国小是素有盛名的棒球劲旅，然后他们的一个练球，常常有时候球会打到附近影响到附近的住户。那盖这个非常好的这个打击跟投手的投球练习场，能够让这个我们同学的练习更有效率，也避免影响到周边住户的生活。我们夏天跟下雨天就不用担心，小朋友可以在这边练习，尤其是这个是棒球这个部分他们可以在这边不受气候的影响。那另外我们产生的电可以那个替这个我们这个能源的部分可以节能。这座棒球打击场结合了太阳能发电，不但会当减少学校电费支出，让学生有一个会当克服气候因素的练球场地，嘛培养提升囡仔的运动风气，为一生的健康打下好基础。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虽然国内疫情已经得到控制，不过也是未当疏忽，而且佫有当病毒感冒严重疾病，会透过手将病毒传到体内。议员蔡小薇在美合台南大运动百会捐赠一批洗手乳，予幼儿园的小朋友，同时提醒大家爱定定洗手，预防病毒。议员蔡小薇甲台南大运动百会店长徐胜斌来到台东国小，面对这群幼儿，马上要变成古水清澈的哥哥姐姐，配合正确的洗手步骤，来一段洗手舞，教大家预防病毒感染。时光真的呀，太早。
管是肺炎疫情、长病毒等等，透过勤洗手，就是上简单重要的预防观念。会中遵照湿搓冲捧擦、内外夹攻、大力丸等口诀来示范，会让看出运动真熟练。这摆为了帮助学校所需要防疫资源，议员特别买下大运动百货关键一批洗手乳，场面相当温馨。非常感谢哈，今天由我们台南大圆柏徐店长带领他的团队来到我们东区的大同国小，为了就是要延续我们市府的防疫的政策，那赠送给我们大同国小洗手乳，更加的提醒我们的小朋友们在洗手的正确观念上，来好好做好防疫工作。那也发挥他们台南大圆柏在社会责任、深入社区以及结合学校这一方面，非常感谢我们的台南大圆柏。很高兴有机会跟蔡小叶议员共同来合作，来举办这一个洗手乳的捐赠活动。那台南大圆柏一直在公益方面不遗余力，然后一直在尽我们的社会责任。所以说，在现在政府防疫的时间，那我们刚好有这个洗手乳部分，我们把它捐赠给大同国小的幼儿园，让他们在平时的时候能多洗手，让病毒能远离它。会中校长除了感谢议员甲百货爱心，嘛强调防疫工作落实一直拢无放松。捐赠洗手乳可以让我们的孩子不止在防疫工作的让我们有更充裕的一个资源之外呢，其实我们小朋友呢，我们知道他不只有在我们说的新冠肺炎之外，我们现在目前的肠病毒啊，一些诺罗，其实我们勤洗手，病毒真的就是远离我们。那这次呢，我们感谢我们的蔡小薇议员以及我们大圆柏徐店长的一个爱心，谢谢。这摆关键行动除了替学生的健康安全、甲环境卫生来把关，嘛希望各界持续来关心。台南新闻管制林根采访报道。全台营造业抢人才，为了鼓励失业的民众投入营造工作，劳动部推出就业奖励方案，提供上悬18个月有108000块的津贴，呼吁民众只要肯学，就唔惊无头路。营造业的好歹，直接就是景气的指标。不过，台湾少年人愿意投入营造工地意愿拢无悬。当然，辛苦是一回事，社会形象嘛是一项考量。不过，72年厝的蔡哲明却将辛苦当作食补，决定投入。透过劳动部所推出的营造业欠工奖励方案，顺利担任工程师。其实不止工作稳定，嘛开拓新的人生。我之前有在科技业当品保工程师，然后之后有去学了室内设计。在网络上有音乐界有发现，就是政府有这个营造业缺工的补助计划，然后就想说往这个营造业方面去试试看。在这个领域方面，我学了不少测量的东西，还有很多材料相关的知识，还有跟业主还有协保厂商的一些沟通协调的注意的事项。这个行业的话，基本上这个行业是有很多专业知识跟学问的一个领域。其实来这边不要怕说就是太辛苦，因为基本上你的辛苦在这边是可以得到很多认同的，这是一个很好发挥的一个领域。只要你肯做，基本上这是一个很好的舞台。劳动部分家人分数表示，营造业欠工的就业奖励，就是劳工在职期间每个月有5000到7000不等的津贴，上长发到18个月，会当领108000块。营造业缺工奖励，我们在受雇的劳工就业期间，每个月可以补助5000元至7000元，那最高补助18个月，可以领到108000元。我们欢迎待业的劳工朋友可以投入营造业，详情可以洽我们各地的就业服务中心。蔡哲明透过该方案，主要担任工程师，嘛以考到工地主任的证照作为目标，到时薪水就是5万到6万起跳。台南新闻管制林根采访报道。休困一下，马上转来新闻现场。
大港国家公园管理处特别将进前出版的《顺访大港古早味》这本讨论饮食文化的册，规划成大港饮食文化特展。24号正式开展，要让民众用轻松的方式来认识大港地区的饮食文化。位伫台南安南区的大港国家公园管理处，这几年来积极投入自然生态保护，持续运用多元的方式，让民众熟悉大港地区。现在因推出一个大港饮食文化特展，透过过去传承落来的饮食，让民众了解这个地区的文化。这个特展的源头，就是正大港国家公园管理处所出版的《顺访大港古早味》这本册，当中对食材的取得、煮的方式，到食饭所使用的器具等等，展现出这片土地的故事。人讲吼，这个靠山食山吼，靠海食海啦吼。按这靠湿地、靠海的吼，就是靠这个大港这个所在。吼，这特别这个特展的缘由吼，刚刚主持人有特别稍微提到哈，我们在104年的时候，有特别委托105人做了一个台江古早味那一本书，有一本书叫《台江古早味》哈，这个有一个是吴比娜小姐哈，我们一个台南的一个很杰出的女生帮我们编撰了一个台江古早味的这本书，就是介绍到一些我们台江特色。为了让来看展的民众会使更加了解大港地区的特色料理，策展单位也特别制作了相关的影片，让民众会使透过影片来学习这的菜色。我们在这个特展里面呢，很感谢这个回乡这个陈老板这里哈，陈总这里他的团队帮我们把这个那一本书台江古早味的一些特色我们讲说有什么样的食材，在什么地方就有什么样的食材。这个食材呢，要用什么样的机器去捕捉，然后呢，在哪个地方去呈现出来？然后我们这边还有特别去拍了一些在地的这个菜单，可以透过 QR code 呢去看看人家怎么料理，让大家学习说这个在地的台江的饮食是怎么去操作出来去弄的。除了饮食以外，展区当中也特别介绍了大港地区3个社区。社区规划了充满特色的社区小旅行，过程当中嘛会使体验到在地的饮食。伫大港地区会使有遮尔啊丰富的食材，上重要的原因也是当地的环境。所以大港国家公园管理处也希望民众会使共同来守护这片土地。台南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2档一届渔光岛艺术节将伫3月27号到4月18号登场。一届以安栖之语做主题，邀请13组艺术团队伫渔光岛的森林甲海边啊打造艺术作品。市长也特别出席宣传记者会，邀请全国的朋友来遮佚佗。台南知名的艺术盛事2档一摆渔光岛艺术节，今年以安栖之语为主题盛大登场，邀请国内外艺术家甲团队以渔光岛的沙滩、树林甲日头等自然元素，规划13件作品。24号下晡举办宣传记者会，市长吴惠婷嘛亲自出席，邀请全国民众来台南享受上疗愈的艺术节。非常高兴大家来到2021渔光岛艺术节，可以说这里说看到我在站的地方，以及在等一下可以看到的地方，就是充满着海滩、充满了森林、充满了音乐、充满着艺术品的一个艺术飨宴。我们很高兴大家来到渔光岛，也希望说这个台南唯一的离岛而且是紧邻在安平，所以不管是去逛安平老街吃美食，在庙里拜拜，然后再来渔光岛来这个徜徉在这个自然景色、自然美景跟艺术品中间，听着悠扬的音乐，这是最好最棒没有办法再形容的一个度过假期的方式。渔光岛艺术节即将展开，也希望说各位好朋友一起来台南。原本市府的规划是月顶港灯节结束以后，由渔光岛艺术节来接棒。虽然因为疫情影响有所变动，但市府依然希望民众会当趁机会来台南佚佗放松。同时，伫交通的问题，市府嘛会持续来调整，呼吁民众爱护艺术品。这个是2年1次的艺术盛宴，但是过去2年前也曾经发生艺术品被破坏，或者是一个交通拥塞的情形。
这点我们今年都会好好的改善，也欢迎各位，我们台南准备好了，欢迎来到这个旧名叫做三鲲sơn的地方渔光岛来做最好的一个休闲活动。我想这个地方本来我们规划中在上个月是月津港灯节，在这个月是渔光岛艺术节，但是月津港灯节虽然延缓了，但是渔光岛艺术节确实可以如期举办。在解封之后的现在，欢迎大家来渔光岛，欢迎大家来台南。这摆除了艺术节，现场嘛有规划音乐会加假日市集，加上今年推出的海边观星，要有民众伫欣赏精彩艺术品的同时，嘛当感受舞蹈的奥妙。渔光岛艺术节将对3月27一直等到4月18，民众千万唔通错过这个难得的艺术盛会。台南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根据统计，胃癌伫108年是国人癌症十大死因的第8名，但是有真侪病人患了化疗的副作用，所以就无接受治疗，或者是选择使用偏方。生态病医医师就表示，现在化疗的相关药物拢进步真侪，副作用是会当接受的，呼吁民众爱积极进行治疗。胃是人体重要的消化器官，但是胃癌也是国人10大炎症死因的第8名。有的民众对炎症的印象就是会非常的痛，但是胃癌的初期症状确实食袂落、上腹痛、想要吐等等，而且早期的症状也无明显。所以如果有胃肠相关的症状，长期无改善，就应该要到病院来检查。一般来说的话，早期胃癌当然常常没有症状，但是假如有可能一些症状，例如说上腹部闷痛啊。或者是说，就是吃东西以后觉得不舒服，那也有可能因为就是胃部肿瘤出血，造成大便可能变成像黑色的情况，好，那甚至说开始体重减轻、食欲不振这样子。那严重一点的话，造成胃部阻塞的话，就有可能会形成持续性的呕吐，然后没有办法吃东西这样子。医师表示，有的患者会患了化疗的副作用，所以无愿意积极来治疗，或者是使用偏方。所以错过了上好的治疗时间，但是现在相关药物的效果拢已经改善真侪，副作用也拢伫会使接受的范围。那针对就是很多病人或家属比较担心，就是说，治疗的副作用的部分啊，很担心说会不会恶心呕吐的很厉害。那其实，在近年来，不管是化疗药物的一些进步啊，或者是一些止吐药，其实有很多的进步，那可以让我们的一些恶心呕吐的或是相关的一些副作用都减轻很多。那很多人在治疗的时候，他其实副作用也都还在非常可接受的范围，所以我们还是会鼓励病人可以积极的接受相关的疾病控制。医师也提醒，民众如果常常吃烧烤，或者是有硝酸盐的加工食品，甚至是食薰或者是啉酒，这样是胃癌常常看到的危险因子，民众要多加的注意。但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是好天有时在云的天气，温度17度到26度，袂落雨，海面平均风力5级到6级，上大阵风是8级。感谢你收看3月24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陈美纯，咱再会。